是家珍。今天呢，依然是一个人的登山旅行啦。那我这一次呢，打算到新北市第一高峰塔曼山去，它是有魔幻森林之称。不知道今天的山会不会起雾，会不会漂亮呢？我刚刚下去买了一个汉堡，我自己个人是，如果那天想要犒赏自己，我就早餐就会吃汉堡。然后如果是出去玩的话，我通常都会吃一根热狗，就是一个小小的生活仪式感吧。Feels high, feels so low sometimes. 不知道大家在登山的时候会不会为自己保一个保险？我自己是觉得登山是一个蛮危险性高的运动，那如果可以做一个保险的话，也是为自己这趟旅程更大的安心。像我这一次呢，其实就有投保星光人寿构建型旅行平安保险，它是针对3000公尺以下的郊山还有中级山才可以进行投保。那像我今天是1日的轻健行嘛，以保险金额100万元加10万元的伤害医疗实支实付，一天的保额其实只要45元，可以说是以一个小小的金额换取一个大大的安心。不知道你们有没有一种感觉，是登山过程里面最累的，并不是在爬山的那一段，而是从家里开车开到登山口的这一段交通路程。我自己是觉得有些山路非常难开，然后我们也很常在新闻里面看到有些人因为不遵守交通规矩而发生意外。那我这次保的这个保险呢，它其实是连路上的交通意外身故呢都是有给付的。那我会把相关的资讯放在底下，有兴趣的可以自己去看看呢。塔曼山呢是新北市第一高峰，不过呢，其实它的登山口是在桃园的复兴乡哦。入口处啊就有一座很大的水塔，附近呢都有空地是可以停车的。在登山前啊，这几天其实都一直在下雨，是今天终于放晴了。然后我觉得现在很冷。这个秋冬的气息已经来了，但我很喜欢这样的温度，就虽然有一点冷，然后有时候有点不舒服，可是就觉得好开心，大概就是这么 M 的一个人吧。塔曼山呢，海拔是2130公尺，步道单程是2950公尺，总爬升约500公尺左右。一般来说呢，脚程大概来回5个小时就可以完成。一路上呢都是原始的树根路，盘根错节的路径呢，也让塔曼山有魔幻森林的美名。我现在已经走了500公尺，然后目前都是缓上，就是不会到非常陡，然后也没有很难，就慢慢走就会到。那前面是阶梯路，给大家看一下，它是有一阶一阶的。走在蜿蜒的步道里，丰富的林相就像置身在森林秘境，实在太美了。光影照射在地面，好魔幻的一刻。绿色的苔藓也好像地毯一样，感觉超级柔软。如果要说这一趟有没有什么小遗憾的话，我想大概就是没有遇见山起雾的姿态吧。真的好想看看雾气弥漫在山林里的感觉。现在已经走到剩下1700公尺，然后目前的路都长得一模一样，就是树根路，没有展望，慢慢的走就走到这了，所以等一下的路径应该也是一样。我一直觉得我这一趟走得很喘，然后刚刚前面好像不小心走太快的关系，我的头超痛的，不知道为什么，但是现在已经好很多了。那我们就休息一下，继续走走。我现在大概走到2.1公里的地方，然后我终于觉得前面有比较漂亮的地方了，给你们看一下，就是这样一片树林，总算不是都是像刚刚那种地形这样，但这边很泥哦，大家要自己注意一下。总算觉得这边好像比较漂亮一点，不然刚刚都长得好像哦。然后感觉这边也会很好拍照，就是可能有人然后站在那个树里面，就会拍起来很漂亮。QQ。Est-ce que tu nous vois? C'est difficile à dire. 我刚刚终于遇到人了，然后我们就在小聊一下，就说
觉得这一座山真的是一座安静到有点可怕的山，连一点鸟叫声都没有，然后风声也没有，这样我就说，对，这座山真的好安静，这样我就觉得很有趣。我现在应该剩300就到了，再一点点。我好像走到了耶，这穿过去应该就是了吧？超泥泞的啦！你们有听到不吃不吃的声音吗？结果还没，这是太阳能板吧？可恶！哎呀，好了啦，这次是真的到了，还要再走一点点，大概30步吧。看到了，还要排了，抵达他们森了耶，超快乐的，大概花了2个小时。这一次的登山旅行很顺利的登顶了，每一次我都觉得一个人爬山就是成就感满满满，也想把这样的勇气分享给你们，希望大家登山都出大景，平安上山也平安下山，也建议大家在上山之前可以为自己投个保险，让旅程更顺心哦。像我这一次投保的就是星光人寿构建型旅行平安保险。这次我在出发前就先到星光人寿人生设计所进行投保，门口这只迎接我的可爱小生物是他们的风险小怪兽 Safe 奖。他们的创立理念呢，就是好人生需要好设计，可以依照每个人不同的情境或是需求，为不同的人生阶段做好规划设计，替自己的未来提早做准备。所以呢，偶尔就想来一个说走就走，一个人登山旅行的我，就来到这边寻找协助啦。这边呢，其实也有专业的小助手会跟你讲解保险的内容，整个过程不马虎，而且半小时之内就会通通搞定。当然，我们也可以透过官方的 Line@ 进行询问。那如果你是一个完全没有时间，隔天就要出发的人也没关系，我们可以透过网络投保的方式，只要今天投保，明天就可以生效咯。这一次呢，也非常的开心，有我们的星光人寿还有合作的影片，所以呢，即日起只要你是透过我的影片介绍去进行投保的话，也会送你一个精美的小礼物。那这一次的影片就到这边结束啦，期待我们有机会的话在山里见咯，拜拜。Each time I fall asleep, I always see